现在差不多40度的高温，每天都要靠空调才能续命，但要么制冷太慢，等半天；要么吹了一会就打哆嗦，关掉又嫌热，开了又直吹脑门，这样下去头晕、鼻塞、打喷嚏，一下全来了。这不就是传说中的空调病吗？想要制冷制热快，又得吹得健康，那肯定得选一台防直吹的空调才行。这台海尔净爽空调就很不错，它可不像传统的数百叶送风直进直出，采用的是导风翼结构，制冷时导风翼上扬5度，出风温度与导板双调控，全程防冷风不直吹，不管你待在哪个位置，风量温度都刚刚好。制热呢，风翼就会自动闭合，出风极暖，真是健康又舒服。而且大风口加大导板强联手，冷热更快更均匀。更重要的是，它创新的可变分流技术，借鉴城市可变车道的创意，改变冷媒的流路和方向，打破行业制冷制热一边倒的难题。制冷时根据需要减少冷媒流路，大大提升制冷量；制热时根据需要增加冷媒流路，增加吸热面积，提升制热量，实现了更高效的制冷制热效率。再加上乐频直流变频科技的加持，一开机便直接高频启动，特别适合中小型家庭，效率上来了，省电更是不在话下。它还升级了除菌自清洁功能，3种清洗模式任你选择，要是不想动，还能智能远程操控，简直不要太方便。另外 PMV 自控温技术，贴心的自动调控冷热模式和环境亮度，让一家老小都睡得更安心。再说了，冰雪白的配色就很简约百搭。总而言之，空调嘛，肯定要选吹得舒服又健康的材质啊！618就要来了，旧机换新还可以折扣补贴呢，赶紧过来了解一下。